卢凯车队，他也是卢凯车队哦。他也是卢凯车队哦。那个云豹车队啊，卢凯车队就是云豹射箭队啊。黄慧啊，北拉米。云豹车队啊，他们都叫他云豹车队，因为他们是云豹射箭队啊。他要给它截掉，等一下会变单头。我知道啊，那可以载3人呢，那个后面还可以坐呢。我知道啊，后面也像床铺那样啊，很累可以睡觉啊。18路射箭队，是他们自己买的吗？还是公司的？哦。你看他在转那个是什么啊？要给他松掉，还在给他转，还给他在转。胖胖阿北应该也会解掉吧？啊，他怎么不解在那个上面停车场？对啊，马上吃完了又要丢垃圾哦。啊，你没吃饱啊？解掉了。要开走了。他不是要开走。还要教他哦。SCAN 什么的。张家的。奇怪，我怎么从这边看好像那个卡车比较高啊？我从这个手机看怎么好像那么扁呢？哦，爷爷你自己看。哦，你看很小啊，那边很大。你看怎么好像很扁？你像这样，然后他的是这样。
来长度是这样。本来，咦，不可能这么小啊！对啊，它手机是这样，然后这边是这样，这么大。那些嘎达罗那个那，哇，要解多久？哦，解掉了哦，拜拜，拜拜。辛苦了。大师奴。这样就清楚了吧？卢凯斯的古扎布南大理石。诶，这什么牌？你在下方留言，这是什么牌呀？我看不懂。